亲爱的，你要不声音小点吧，我明儿一早还得上班呢。哎，你睡你的觉去吧，你哪那么多事儿啊？喂，亲爱的，晚上你想吃点什么呀？你自己没主见吗？随便，你自己吃吧。这不都是你最爱吃的吗？不，那我买这么多，不浪费了吗？又不是我买的，一会儿给我爹把生活费转一下。我转？我现在又没找到工作，哪有钱？那，你爸妈不给他转吗？花完了嘛，反正我就这么一个亲弟弟，你要是爱我的话，你自己看着办吧。给奶茶。你看看，垃圾桶倒了，你也不清理一下。我以前在家从来不管这些事儿啊。那以后咱俩结婚了，你也不做家务呀？我说过要跟你结婚吗？哪那么多事儿啊？你自己没主见吗？又不是我买的，你自己看着办吧。我说过要跟你结婚吗？真是幼稚。你干嘛？你不是跟我喝的吗？没有啊，我给自己买的。你有病啊？对啊。没病的话，我能看上你吗？送你啊。渣太多。都兼顾不了吗？你怎么这么没用啊？不是有小米陪你吗？这个项目真的很重要。你走啊，走了我们就分手。行行行，我不走，我们去逛街吧。逛什么逛？你站这里反省一下自己吧。工作而已，你这样太过分了吧？过分吗？上次他不陪我逛街，我还这都行，我把他拿捏得死死的，放心吧。十八，我想买这个项链。好啊，这个等我下个月发工资再给你买。不就买条项链吗？还要等下个月？对不起我。算了，不买了。我一定努力工作，以后你想要什么我都给你买。我回来了。没想的没说的都轻手去吧，你扮演的角色更可悲吗？出来陪我逛街。我在赶项目呢。工作怎么大晚上的还要工作？我不管你要是不出来我就找别的男生朋友。别闹了好吗？你就是不爱我了，真是后悔选了你做我男朋友。我这就来。最近上海是不是电影比较难了？那我一起吃个宵夜吧。可以啊，挺好。不是要你站着吗？你怎么坐下来了？反省完了吗？知道哪里不如别人没有？你看别人男朋友。说。你有种再说一次。我买不起项链，你会失望。好，我努力工作。我空错了没时间陪你，你却怪无能。你占着我的喜欢为所欲为，我真的尽力了。反正我的爱在你这里一文不值，这一次我来说，分手。让你做。你个渣男。没事吧？为什么要跟别人在一起？你不是喜欢我的吗？我是喜欢你，但那是曾经。你骗谁呢？这么快就有女朋友了？我看你就广撒网吧。我知道你，我喜欢了他三年，而他喜欢了你三年。你怎么来了？哦，我知道你下班晚，给你送件衣服，明天降温。不见了。葱挑好了，快吃吧。我知道他喜欢我，可是他怎么可以跟别人在一起？你知道他喜欢你，可是你知道你伤他多深吗？那
那天半夜他刚要睡觉，看到你说胃疼，连鞋都没来得及换就去找你了。老板，一份葱油面打包，不加葱。哎，你那小跟班怎么没来呀？别提他了，我跟他又不熟，天天跟在我屁股后面，哪像你那么懂事啊。说给自己听，仰着头，不要让眼泪失控。哪里有可以峰回路转的宿命？怎么了？没事，走吧。你只知道他在你这里卑微如土，你不知道他在我这儿有多么珍贵。走，回家。我喜欢你，能再给我一次机会吗？对不起，我的心里再也没有你的味道。